张采香的《醉独笑谈留》。张采香呢，她是日本时代哦非常有名的浦口四大才子之一。她的书法还有她画兰花都是非常有名的。其实刚刚楼下有一幅她画兰花的作品。那不过我们时间有限，我们就来看她这件书法的作品。哦，那张采香她在这个日治时代呢，他的作品曾经多次入选当时的全国书画展哦，而且他的作品也常常刊登在报纸上面。那这个就是他在日本哦时政二十周年纪念的时候，他的书法作品刊登在台湾日日新报上面。所以他的这个书法的这个风格其实跟这件事有点像的。那因为张采香她其实留存下来的书法作品很少，这件作品是写于1917年，所以距离现在其实已经超过100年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件作品其实是非常幸运的。那看一下他的这件书法作品哦，他其实就是受到就是清代一脉相承的颜体的影响。颜真卿的字体影响非常的雄强开阔，另外一方面呢，他这个字其实是有一点霸气，然后非常多飞白的这种效果，这个部分呢有可能是受到当时日本书道的影响，不过基本上呢，他展现了他个人非常强烈的风格，不晓得大家有没有看得出来，他的字哦，有一点左下右上的感觉。有一点倾斜的感觉，左下右上哦。那大家看一下它这个天字，天字这个收笔的地方是有一些停顿，造成一个有点戏剧的效果。然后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字就是人，它的人呢那一捺它是往上走的，上非常奇险的一个笔势哦，有没有？所以其实对于我们来说，是我们目光的焦点，是不是？那这位张采香，她在晚年的时候，她移居到花莲的瑞穗。那她每次出门呢，她就会穿着长袍马褂，骑一头驴，带一只狗，还有一个书童，那她自号十足先生，十只脚的意思。大家算一下，为什么有十只脚？算不拢再来找我讨论好不好？石竹先生好，接着我们来看这件作品。这件作品大。